南无莲池海会佛菩萨，南无莲池海会佛菩萨，南无莲池海会佛菩萨。Homage to the Sivas Lotus Pool Assembly of Buddhas and Bodhisattvas. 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The unsurpassed, profound, and wonderful Dharma is difficult to encounter in hundreds of millions of aeons. I now see and hear it, receive and uphold it, and I vow to fathom the Tathagata's true meaning. 正身端坐，当愿众生坐菩提坐，心无所着。When sitting upright and proper, I vow that living beings will sit on the Bodhi seat and be without any attachments in their minds. 揭迦趺坐，当愿众生善根坚固，得不动地。When sitting in the full lotus posture, I vow that living beings will have solid gurus and attain the ground of unmoving. 听讲经时，当愿众生顺佛所说，总持不忘。When I listen to the sutra lecture, I vow that living beings will accord with what the Buddha says and unite with and uphold it without forgetting any. 诸佛菩萨、十方善人、各位法师、各位居士，今天晚上我们继续研究《佛说无量寿经》。Buddhas, Bodhisattvas, Venerable Master, Dharma Masters, and all the good Dharma friends. Tonight we continue to investigate the Buddha Speaks of Infinite Life Sutra. 有一些人是第一次听经，所以我稍微讲一下啊。这部经叫《佛说无量寿经》，就是释迦牟尼佛介绍无量寿佛的一部经。无量寿佛就是阿弥陀佛，OK？Because there is someone who come for the first time, I want to do a brief introduction for this lecture. I'm lecturing on the sutra called the Buddha Speak of Infinite Life Sutra. Infinite Life is the Buddha Amitabha. So from this sutra, we will know more about Amitabha Buddha's coarser grounds and also about his pure land. 我们学这部经哈，你就可以认识阿弥陀佛的因地，他为什么变成阿弥陀佛？然后从这部经，你也可以学到呢，阿弥陀佛成佛了，就有了极乐世界啊，极乐世界是怎么样的好？然后后面呢，下卷的后部分的后面的部分，佛又劝弥勒菩萨等，说我们这些娑婆世界的人最好去极乐世界，那个世界比这边好得多，啊，就劝告诉我们这里有无恶、无痛、无烧，极乐世界没有这些苦恼。So in this sutra, the Buddha introduced the coarser ground of Amitabha Buddha that he was a king and renounced the throne to leave the homeland, become a bhikshu, and he made 48 great vows. And finally, he became a Buddha called Amitabha. And afterwards, there is a pure land called the Land of Ultimate Bliss. And the Shakyamuni Buddha also introduced how bad, how evil is this world, full of suffering. So he exhorts Maitreya Bodhisattva as well as all of us who stay in this Saha world to seek rebirth in Amitabha Pure Land. 那我们现在是在讲法藏比丘发四十八大愿，就是阿弥陀佛的四十八大愿的第二十一个愿。So now we are on the 48 vows part. Now is on the 21 vow. 第二十一个愿是发愿说，我成佛之后呢，所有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你们会长得怎么样？我们来看啊，大家都
是我得佛，国中天人不惜称满三十二大人相者，不取正觉。If when I attain Buddhahood, humans and gods in my land should not all be endowed with the 32 marks of a great person, may I not attain proper enlightenment? 设我得佛，就是假设我将来成佛了，我就会有我自己的佛国净土。那么我净土里的所有的众生啊，一开始他有讲到，我的世界没有三恶道，极乐世界没有地狱，没有恶鬼，没有畜生，那就是也没有阿修罗，那就是有天跟人哦，最好的咯，善道。说那这些天人长得怎么样呢？哇，他说国中天人不惜成满三十二大人相者，不取正觉啊。假如我成了佛啊，来到我世界的所有的众生，他出世了，他们呢都叫天人呐、啊，他们如果不能够圆满佛的三十二大人相，我就不成佛。也就是说，当你去到极乐世界之后，你很快哦，你就会有佛的三十二相了。嗯，所以为什么有些人往生到极乐世界的啊，有那些瑞相嘛哈？有些人就看到哎，在梦中呢，爸爸往生极乐了，再回来的时候哎。长得就是那么像佛脸一样了，很庄严圆满，然后头呢好像凸出来有肉髻哦，这些都是佛的相好哦，就现出来了。一去到那边哦，就会变相了哦，每个人都会变得很庄严，像佛一样那么圆满。本来三十二相呢，我们现在正在研究三十二相啊。你要得到三十二相的其中一个相都来之不易耶。我们上次讲过，佛的一个毛孔啊，功德都很大了，何况佛的三十二相。哦，不然的话，我可以不如再给你们看回去那一部经哈、哦，百福相我开给你们看啊。你看那部经，你只知道呢，要得到三十二相的其中一个相啊，都要经过修了多少福才可能的。那可是呢，阿弥陀佛就他做比丘，法藏比丘，他发愿我成了佛，我要让我的众生所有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他一定能够有三十二大人相，一定修成圆满，不然我就不成佛啊！就是有这个愿的力量哦，就使到我们去极乐，我们很快成佛。因为三十二相呢是圆满这个福慧啊哈，还有成就了很大的福报善恨，才可能有这些相好庄严的啊。可是他发这个愿给我们说，你们去到那里一定会圆满，那表示说来到我世界的人很快能够成佛，像佛一样圆满，有这个愿力的加持，去到极乐世界就很快成佛。你不求生西方，你在这里修，这里的佛没有发过这个愿给他的众生。所以呢，你要修到有三十二相啊，要花多少时间，要修多少善多少福呢？我现在给你们看啊。Bhikshu Dhammakara, before he was a king, so when he left the homeland, he bring for Bodhi resolve, I want to attain Buddhahood. I want to attain Buddhahood so that I have a pure land which is number one among all the Buddha lands. And I want all the humans and gods in my land should all endow or perfect the 32 marks of a great person. 32 marks of a great person, that is the 32 marks of the Buddha. You, if you want to look so adorned like the Buddha, you need to cultivate a lot of wholesome deeds and blessing. Only then you can have this kind of mark of merit and virtue.So if you do not seek rebirth in the pure land you want to cultivate in this world, it's very hard for you to attain that kinds of appearances. Unless you go there, you are going to perfect it very fast. For from this vow, you learn that you are going to become a Buddha very soon. Because this vow to enable us to quickly attain these appearances as well as to complete our blessings and wisdom.So this is a vow to help all living beings who are born in the pure land to become Buddha very fast and look adorned like the Buddha.
That's why sometimes when people go to the Buddha land, they die, they go to the Buddha land, and they come back to tell their parents or their family member in the dream, they look totally different already, so adorned, like the Buddha face, and had the crown of the head is like the Buddha, you know. So these are all the inconceivable state of going to the Buddha land, Amitabha Buddha's Pure Land. 我现在给你们看那部经，要得到三十二相是真的来之不易的。这部经叫《大乘百福庄严相经》哈。This sutra is called The 100 Blessings and Adorning Characteristics of a Great Vehicle Sutra。这部经呢是讲你要有庄严相哈，你要修大乘的百福，就会有庄严相哈。If you want to attain the adorned appearances, then you have to cultivate the 100 blessings of the Great Vehicle Teaching. 这是讲到我们人的外表啦，庄严啊，好看哦，要修善啊，好，你们做恶事呢，就不会好看的啦，就像恶人。你看，杀猪杀多了呢，以后呢，越老就越像猪的样子，有没有？啊，杀鸡的就越来越像鸡的样子，死的时候呢，死法也像动物那样。这就是相由心生，你造杀业多了，你就样子就像那个你所杀的那些众生的样子，跑不掉啊。你要越修越像佛的样子啊，你就是因为你心有佛的心了啦，有佛的慈悲心，有佛的智慧，慢慢有了具足，你才会越来越庄严好看。要不然越修越丑哦，一苦脸永远不会变的话，你就是没有转变你的心，你没有修到真正的善，真正的福。我们人如果一起烦恼，有没有福啊？火烧功德林，对不对？烧你的功德。所以修行呢，真的要从心地上去下功夫，要越修越快乐，才是跟极乐世界相应，对不对？如果你 越修越苦呢，表示你一直种什么娑婆的苦恼因，对吗？So I said that adorned appearances is very important, you know. Do you want to look ugly? I don't think so. Everybody like to look beauty. That's why they always go for fashion or facials or whatever. But that is not real adornment. That is phonic, impermanent. So you want to look adorned, you need to cultivate wholesomeness, blessings. Especially your mind must replete with blessing. You don't want to have hatred, greed, and stupidity. You must have a very kindness and compassion mind, just like the Buddha. Then your face or your body will look like as adorned, like the Buddha. If a people like to kill, maybe you are a butcher, you kill a lot of pigs, and you can see your face turn look like the animal already. That's why our appearances change as your mind changes. If your mind become happier and happier and kind, become more kindness, then you are going to look like the Buddhas and Bodhisattva, very adorned. So I will let you know some important point from this sutra. 就是这部经呢，就是有讲到佛的相好哈。主要请法者是文殊菩萨。文殊菩萨问佛嘛，因为佛那天也是很庄严，大家都静静看着佛哈。This sutra begins with the assembly gathered together. Everybody look at the Buddha. We concentrate mind. Their body and mind never move. Look at Buddha so adorned. They all happy. And then Manjusri Bodhisattva asked a question. 然后文殊菩萨就问佛咯，哎呀，弟子听说如来呢有大福报，你有大福聚，你是有大福报聚在你的身体的。有的人长相就是很有福相，有没有？有的人看起来就好像很穷的人，有没有？跑不掉的。有些人虽然生在贫穷家，他样子又很像有福报，那就是一种错综复杂的因果。但是你看佛呢，就是大福聚，有大福报聚集在他的身心啊，他身体外表。他说：“弟子听说如来有大福聚，请问佛您的福报到底是多大？”可以算得出来吗？告诉我您的福报有多大，那个量有多大。好像你们说哇，你福报很大，因为你财产有1000万、就可以算得出来，1000万的财产的福报，对吗？或者一栋房子的福报，或者整栋几层楼的福报，有没有？那个就是你的福报可以算得出来有多少，
啊，所以他就文殊菩萨就问释迦佛啊，请问如来您的大福聚其量云何？到底有多少啊？可以告诉弟子吗？请呢佛呢为我们解说，那我们大家众生听到佛的福报这样多大多殊胜，我们就会得到利益。因为我们会怎么样得到利益？我们皈依了最有福报的佛嘛。那佛是最慈悲，他会不会把他的福报也送给我们一些呢？会不会？他会不会影响我们也会像他那样有福报呢？一定会的啊。所以呢我们要认识佛多一点啊。你们学佛学了那么多，你知道佛一个毛孔的福报有多大吗？大妹你听过吗？没有，对不对哈？所以要来听经闻法，你才会增长智慧，对佛信心越来越强，就对你呢就做佛教徒呢你就越来越有信心，你会越来越快乐，你皈依对人了，你不是皈依外道啊，你是皈依最有福报的，就是十法界的众生，十法界里面最高的就是佛嘛，你皈依到最有福报的佛，你应该要庆幸啊。然后你觉得其实你们如果真的认识佛啊，你真的很快乐的哦。你们了解吗？我们就是不了解的关系啊。 So it's very important for us to know more about Buddha, because we take refuge with the Buddha, because the Buddha is the person who get enlightenment, who perfect the great best blessing. So you take refuge with him. He is the most blessed one. So he is going to bless every living being who take refuge with him. He will influence you to become a person who is a great blessing like him. You are going to be a very good person who are very happy because you are a great blessing, no suffering at all. So that's why we must know more about the Buddha. 好。所以他就是请法，文殊菩萨有大智慧哦，会问请佛开示佛的福报有多大。然后呢，释迦牟尼佛就告诉文殊菩萨说啊，你的智慧已经超过声闻必知佛，你因为有智慧跟大悲心，才会为众生请问如来这样子有意义的道理。你要专心听，我会分别解说给你们听。So the Buddha told Manjusri Bodhisattva, good man, your wisdom surpassing, your ability surpassing those of the sound hearers and Pachaka Buddha. Now you're using your great compassionate mind and your wisdom to ask me this question to benefit all living beings. So you should listen attentively and ponder well. 然后呢，佛要讲自己的福报到底的量有多少，他先讲呢人中最有福报的人，人类最有福报的人类呢是谁呢？就是我们称他为转轮圣王。你看我们现在啊，有没有转轮圣王呢？没有。我们转轮圣王一出现于世间，世间就是太平的，没有战争啊，全世界是统一的，一个国王来统治。现在我们分了很多个国家，美国、马来西亚，对不对？印尼，那么多国家不同的领袖在管理。转轮圣王不是他管整个呢？看到你是金轮王、铁轮王、铜轮王是哪一种嘛？有四种。如果你是金轮圣王的话，金轮王的话，你会管理一个四大天下，不是只是地球了咯，范围很大，福报大了才可以管那么多众生，明白吗？那这个能够做这样子的王呢，要必须修什么福啊？佛就讲了，转轮王的福是多大，他必须要修这里所说的，我们读如意言佛提，所有众生十善福聚，如是福聚教计筹粮，数满百倍成一转轮圣王，王视天下，自在福聚，七宝成就，千子具足。转轮福报的福聚，就是他的福报总共有多大呢？哦，他必须要呢，这阎浮提，一个阎浮提，好，南阎浮提呢的范围呢，就是有人类住的地方，哦，不是只有地球了。其实有人类住的地方不是只有地球，你们要搞清楚，很大的范围。那一个阎浮提的所有众生，他们呢？有些众生会修十善，有的就造十恶嘛，哈。反正呢，所有阎浮提修十善的众生，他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十善的福，啊，这些所有修十善的所有众生的福加起来，
然后他还要超过这一些众生的福聚的100倍，才可以变转轮圣王。你看要修多少福？譬如我们现在有30个人，假设我们30个人，我们都是天天都修十善的了哈，不杀生啦、啊，不偷盗啦、啊，也不邪淫啦、啊。不两舌啦，不恶口，不绮语，不妄语啊，不杀，不贪，不嗔，不痴，修得很好，每天都利益众生，不会跟众生呢起冤仇啊，不会呢批评别人，也不会骂别人，也不会讨厌别人，也不会看不起人，你的心就是那么善良哦。啊，假设我们大家都是这样的啊，那我们大家这样子修这些十善，我们全体30个人所修的福，好、啊，假设是说，是100两。或者100斤，但是转轮王就要超过我们这一群人多少？100倍，100乘100，10000，是吧？嗯，4个0，一的后面10个0不是10000嘛？哈，10000斤。但是呢，南阎佛提众生不是只有我们这30个人啊，修十善的不是只有，所以他必须要聚集所有修十善的众生，他们的福聚加起来了，还要超过这个数目100倍，才可以做转轮王。这个还是凡夫，转轮王不是圣人，你们要知道，他只是一个很好有福大福报的人，他可以做一个大王，管理四大天下，就是四大部洲。一个须弥山有四大部洲，就是等于一个太阳系，一个太阳系里面的所有的有众生住的地方，是很大的地方啊。然后他可以这样子管理，他就福报很大哦，做转轮圣王，你一定哦，一做转轮圣王的时候，立刻就有7种宝出现，7种宝就送给你了，不用哦，人家去特别打造的，啊，他有7宝，然后他有1000个儿子，你去哪里找这样的人有1000个儿子的，哈、啊，就是福报很大，哈、啊，10000个夫人，哈哈，转轮圣王啊 ，got a lot of wife, you know, 啊 ，the wheel turning king have。10,000 wives, 1,000 sons. He had that kind of blessing. And when he became a wheel turning king, automatically 7 jewels arrived. He has the 7 jewels. 第一叫金轮宝，第二叫白象宝。First is the golden wheel jewel. That is his vehicle. 就是他的车。他的车叫金轮宝。他的车很大哦。40里。你们去看飞机有没有40里长？都没有啊！ I let you see, let you know, this golden wheel jewel is his vehicle, bigger than the aeroplane, is as big as 40 miles, 40 miles big. His vehicle, he can ride on this vehicle, go how far away? To patrol the 4 continents within 1 day, 1 night.他可以呢在一天里面、哦、就可以呢走遍四大天下，24小时内就可以走遍，很快咯，比那个火箭还快咯，才可以走这么远的地方，飞那么远，他就有这个福报。不过不用怕，他不会头晕的，坐这个车不会头晕，虽然那么快不会头晕，这就是他的福。这个金轮宝哦，40里，谁会打造这样子的东西？你还要加油加什么，几麻烦，对不对？它不需要，它自然而然会飞的，不需要加，不需要有这些汽油的问题啊，没有这个空气染污，没有这些现在这个世界这样子的那染污的问题啊，造罪的没有了，所以这就是它的福报，明白吗？然后它还有白象啊，有一头大白象哦 ，He also had a white elephant jewel 啊，也是在它带它去哪里，很聪明的白象，知道主人要去哪里的，不用跟它讲，它都会知道带到它去那边。你看妙不妙？这福报大不大？修来的，修十善来的。还有干马宝，它的马 ，the horse， 还有神珠宝，它有神珠啊 ，the spiritual pearl jewel， the fourth one， spiritual pearl 啊。Oh, it's magic pearl, you know. He can look at this pearl, can see everywhere. Better than internet. You no need to online, you know. 根本不需要上网，也不用插电。这个珠一看，我现在要看美国，马上看到。我现在要看 KLCC， 可以看到。你什么都可以看，你知道吗？就是这么妙，看地狱也可以。总之，他管的四大天下哦，都是他可以看到的地方。
他就用这个就可以控制了，谁可以跳出他的掌外啊，就是他的手掌里面。所以为什么他有德恨来管理？这个是他自己的福报，没有人有，只有他有这个东西，所以所有的众生都会听他的话，会呢行善。他要他们行善，不可以杀生，他们就不杀生，他们一定听话的。这么厉害的国王，对不对？再来玉女宝啊，他在做转轮王呢，就出现一个女宝，最美丽的第一夫人啊。那个有时候是化身的，有时候不是胎生的，是化身，就出现一个最美丽像仙人一样的女人做他的太太，第一夫人。Okay, the fifth is the jade girl jewel that is going to be his wife, the queen, the first lady, who is as beautiful as the, devas in the heaven. Then 第六呢是什么？主藏宝哈，还有第七主冰宝。宝藏，主藏宝就是它，就自然而然就会有金银琉璃玻璃车子那些库藏，很多很多。Automatically he will have the treasure, a lot of gold, silver, maybe diamond, all these jewels, a lot. And then 还有最后一个，他有很强力的兵， he has very strong army. 所以没有人能敢的做对了，他这么厉害啊，这就是转轮王。佛就先讲转轮王的福报是这么大，要修多少？我们来再读一次：一言佛提，所有众生十善福聚，如是福聚，教计酬粮数满百倍啊，才可以变转轮王。然后佛又要介绍了比转轮王更有福报的人了啊，就是天上的天王了喽。因为转轮王是人，不是天人。So now we are going to see the blessing of the heavenly beings, the heavenly king. Because the evil turning king is the kings of the humans, not the heavens. So let's see the heavenly king's blessing.要做倒立天王，第二层天的天王，你要修多少福聚呢？我们读：如是转轮圣王及四天下一切众生所有福聚，如是福聚教计酬粮富满百倍，诚意倒立天王第四福聚。你必须要修转轮圣王的福报。转轮圣王福报是一个言佛提，所有众生的十善的福报哈，福聚嘛，变成他的。那你要做倒立天王，第二层的天王，你必须要修比转轮圣王的福聚还要超过100倍，不止，还要一个四大天下的所有众生的福聚还要超过这些众生福聚，也是100倍，你才可以做天王，倒立天王。 So in order to become the second layer's heavenly kingThe Triasrimsa king, that is the chakra, you need to have the blessing 100 times surpassing the blessings of the will turning king, and 100 times blessing surpassing the blessing of the living beings in the four continents. Then you can become the Triasrimsa heavenly king.秦毅，你要不要做有福报的人？要吗？你要怎么做？以后要做什么？要修善还是要做恶事？要骂人吗？要气人吗？要对人没有礼貌吗？不可以哦，你这样你就以后没有福报。要修福，要修十善哈。OK， 然后我们继续看第六层天王的福报有多大。如是倒立天王及四天下一切众生所有福聚。如是福聚教计酬粮富满百倍，诚意欲界最第六天教授护持魔王福聚，魔王的福报啊，比倒立天王福报还大多少倍？100倍。第六层天的天王就是魔王，他的福报呢是超过倒立天王100倍，还超过四天下所有众生100倍，才可以变成第六层天王，就是魔王。只要做魔王不容易啊，修很多善才可以变魔王哈，才可以做转轮圣做那个第六层天王。So the sixth heavenly king is the demon king.
His blessing surpassing the blessing of the Triya Simsa Heavenly King's blessings 400 times, and also surpassing the living beings in the four continents also for 100 times. Only then you can become a demon king. 然后我们再看，越高层的福报就越大了。看，这是欲界天，还有色界天呢。色界天就初禅、二禅、三禅、四禅嘛，哈，已经有禅定的那些天王啊，哇，他们福报更大喽。所以你们要打坐哦，你们不要怕腿痛啊。你打坐，你有修禅，你福报才会大。修禅福报很大的哦，哈，你看啊，Okay, let's see 初禅梵王的福报是如何。如是第六自在天魔及四天下一切众生所有福聚，如是福聚教计筹量满百千倍，诚意慈心照察小千世界初禅梵王所有福聚。你要做呢一个很有慈悲心的初禅大梵天王的话，你的福报要超过魔王，就是第六层天王的魔王的福报百千倍，不是一百倍了，百千倍，你才可以变成呢初禅天王。然后呢，你还要超过呢这个四大天下，就是四大部洲所有众的福聚，也是百千倍，你才能够变成初禅梵王。初禅梵王的福报可大喽，他在初禅里面呢，他观察的，但观察的。众生呢观察的境界就更大咯，整个小千世界他都可以看得很清楚，不像转轮圣王还要用那粒珠来看看一个四天下，一个小千世界就有一千个四天下，一千个四大部洲，他可以管一千个四大部洲，转轮王只是管一个四大部洲，明白吗？可是呢大梵天王他管的是一千个四大部洲，他直接用天眼就可以看了，他不需要用那粒珠了，福报越来越大，智慧越来越大。然后再看二禅的梵王的福报，如是慈心照察小千世界初禅梵王及彼世界一切众生所有福聚，如是福聚教计筹量复百千倍，诚意中千世界二禅梵王所有福聚。二禅的天王哦，福报比初禅还大得多、哦，也是要超过他百千倍啊！二禅的梵王要超过初禅的梵王的福报百千倍，还要超过呢什么呢？哈、啊，小千世界里面的一切众生所有福聚百千倍，不是四大天下了。因为呢，初禅都可以管小千世界，所以小千世界里面众生所修的所有的福报、哦、加起来还要超过百千倍。啊，那个才是属于二禅梵王的福聚，明白没有？你们有没有听到乱？清楚吗？嗯 ，OK。So, wow, I forget to translate. Can you understand my Chinese? Can you understand? Can ah,、my Chinese very easy to understand one. No need to translate. OK。就是这样子的话呢，他。你做了二禅梵王哦，你可以管一个中千世界哦。中千世界就是一的后一百万个小世界，一百万个小世界可以管一百万个小世界，不是一千个小世界了，一百万个小世界啊，他可以管那么福报那么大，嗯，再来。如是中千世界二禅梵王及彼世界一切众生所有福聚，如是福聚教计筹量复百千倍，诚意大千世界慈心照察第四禅内摩悉首罗所有福聚。四禅的天王叫摩悉首罗天王，他最自在的，他大自在天王，很自在的这个天王，第四禅天的天王叫大自在天王啊，也叫摩悉首罗天王。他的福聚啊，是要超过二禅天王的福聚百千倍。然后呢，这个中千世界所有众生的福聚加起来，他还要超过他，也是百千倍。所以要越修越有福报，你才可能做天越来越大的位置哈、啊，位置越来越高、哦、福报也越来越大。
你们自己想想看，你要做哦，这些初禅、二禅的天王哦，有很多方法啦，你们来学佛很快很容易的哦。供养三宝啊，送什么大乘经啊，那种福报都是可以让你做天王的啊。有时候你看，我讲一个 example 啊，做倒立天王哦，怎么变倒立天王？原来他就是修庙，有没有？有一个女人，她看到庙破了，她不是要去修庙吗？找了32个人跟她一起，然后就一起去合作，去铺金啊，还有去修这个庙啊。结果死了哈，他们这33个人一起就升天变天王，女人哦转身就变成天王，倒立天王。32个呢，另外那32个呢就做其他东南西北的那些小比较小部分的天王。总之就是倒立天王，这33个人都是以前就是因为修庙啊。那种诚心啊，一个普通女人发了慈悲心，看到庙这么旧，她就去修补啊，就去补佛像等等的哦，就这样的福报就可以哦。你看妙不妙？所以你亲近三宝，你们会得到很大的福报的。但是你要做禅、初禅、二禅、三禅的天王的话呢，除了这些修这些礼敬诸佛、称赞如来、供养广修供养等等的法门哦。有一个法门呢，也是会让你升到初禅的，就是打坐。嗯，你打坐坐到入初禅的境界啊，你的脉搏停止了，他没有死，这个人没有死，可是呢，你能够有这个境界哦，你已经是初禅的福报了，你就有初禅的福报。所以呢，我想就是要鼓励大家，我们真正有福报的人是没有烦恼，没有妄想。你很多妄想哦，你没有福报。为什么妄想心乱啊？想东想西，如此忧愁苦恼，你心没有静，你哪里有福报？所以那个初禅的人，他能够呢入到连呼吸器都停止，他心已经很定很定很定了，没有妄想哦，你知道吗？已经很静，静到呼吸器好像都停止了，啊，这个就是一种说人不打妄想，福报就出来了，是你的那个。自信本来就不生不灭，没有什么事情的，你有事情就有妄想，对不对？所以本来就没有事情，你不用想那么多，放下，什么都不想，反而呢就跟自信相应，自信的功德就出现，所以你就变成了福报就很大起来了。所以修福除了说盖庙啦、印经啦，或者是说修像诵经啊等等的，念佛也是有福报。还有一种呢就是修禅，就是你不要执着，不要打妄想，心要静下来啊，心里不要乱。这个呢，如果初禅、二禅、三禅、四禅这样子入定下去哦，你就是会有升天的福报啊。所以修福有一个方法就是这样子来的。然后我们来看啊，摩须首罗天王哦，他的福报，他的智慧也很大了哦，因为越高的哈、哦。智慧就越大，福报也越大，这是一定的，福慧是一起的。他的智慧哦，能力哦，我讲给你们听哦，摩须首罗天王的智慧啊，算术一流。他怎么算呢？他说呢，当这个世界哦被要坏的时候哦，会发生大火灾，然后呢把整个世界都烧坏掉，天空出现七个太阳，把整个世界烧坏掉，不是地球而已哦，整个娑婆世界烧坏哦。有人住的地方，那些星球都烧坏，烧坏的时候就会下大雨咯，第四禅天就会降雨下雨，因为火太大了，一直烧烧烧到天上，初禅二禅三禅都烧了，你知道吗？初禅二禅三禅都烧烧烧，这时候第四禅天赶快就下雨，下很大的雨哦，那时的雨滴一定要很大才能够灭这些火，劫火叫劫火。那要下多久呢？五个钟节啊，你们注意啊，不是下一年的雨。你看那个八八水灾哦，就这样子很快就发生这个大水灾，有没有？在台湾啊，那个莫拉克的台风有没有一吹就导致这么多地方被淹没，那也不是下一整年罢了嘛，不久的下几天还是几个月，我不是很清楚。总之就是下一阵太强烈的，连续两天就已经可以让你淹水，对不对？那这一种呢，整个世界都毁坏了，要下的雨又很大滴，然后又要下好久哦，五个钟节，一节呢，
有小节有中节嘛哈，一个小节就是大概有16万多年哦，一个五个中节呢就很多咯，就乘了5000，大概这样，16万多乘5000，要下这么多万年才停止，才能够把那些火神们灭亡。那摩西所罗天王呢，他就有办法告诉你到底下了五中节的雨有多少滴雨。我们如果说现在呢开始下雨，下5分钟，我问你下了多少滴，你都讲不出来，那个气象局也没有办法跟你算有几滴，他最多会告诉你哦下了几寸，有没有？他没有办法跟你讲几滴。可是呢那些智慧高有福报大的那些天王啊什么啊，他们就有办法，就像这个摩西所罗天王，五个中节的雨下多少滴他完全能够知道。你看他们的福报多大，修定来的，修十善修禅定两个了，修戒跟修定，有戒有定哦，你福报就很大了。所以我们现在学到了怎么样让你福报智慧来越大，修戒十善最基本的，然后定要修定，不要乱，遇到境界苦乐顺利境界你不要乱。 So how to cultivate blessing? You must cultivate precept, at least 10 goodies. No killing, no stealing, no sexual misconduct, no lying, no harsh speech, no double tongue, no flattery speech, whatever. And then no greed, no hatred, no stupidity. You cultivate these 10 goodies, the precept, and also cultivate samadhi, concentration. Even you encounter a lot of problem, you don't want to give way to a lot of affliction, you don't want to get afflicted, still very calm, no affliction, no, doesn't move by the state, then you have blessing and wisdom. Slowly you like the Buddha and Bodhisattva. 那所以这个讲的还是属于还在轮回的天王，他们还没有了生死，但是他们有戒跟定，慧还不够。虽然可以知道余地有多少，可是这种神通呢，还不代表他了生死。他转了他的福报，想完了还要轮回的。那所以呢，我们来看圣人的福报哦。如是三千大千世界主摩西首罗及彼世界一切众生所有福聚，如是福聚教计筹量无量无边100000倍乘以独出大臂之佛所有福聚。今天一定是讲到毛孔的时间就到了。你看呢、因为佛还没有讲到自己的福报，一问他的福报，他没有办法先讲自己，先讲比他没有福报的众生。刚才讲的都是众生，转轮王、倒立天王、魔王，然后初禅梵王、二禅梵王、摩西首罗王，讲了6个凡夫了。现在要讲圣人了咯。圣人呢，小乘的圣人呢，中乘的圣人就是毕支佛。毕支佛他已经了生脱死，处理三界。Bajaga Buddha is a sage. His blessing surpassing the previous one. He already...and birth and death, no more reincarnation, no need to go for rebirth anymore. So his blessing is, wow, how to say, 我们来看中文好了。就是呢，摩西所罗天王的福报跟三千大千世界所有众生的福报加起来还要超过无量无边100000倍才是毕支佛的福报。所以你们呢成了毕支佛的话呢，你的福报就是不可思议，无量无边100000倍，比那个摩西所罗天王福报还要超过无量无边100000倍，比三千大千世界所有众生的福报还要超过无量无边100000倍，这样才是毕支佛的福报。所以我们再看啊，继续再看，假使十方诸佛世界一切众生及毕支佛所有福聚，如是福聚教计筹量至于无量100000倍乘以最后生生菩萨福聚。现在要看比毕支佛更高的圣人，就是菩萨，尤其是最后生菩萨，就是等觉菩萨，快要成佛的菩萨，他们的福报有多大，是等于十方所有诸佛世界的一切众生，一切的毕支佛，他们的福聚全部加起来还要超过无量100000倍才是等觉菩萨的福报。
快要成佛的菩萨，他们的福报就是十方世界所有必知佛所有众的福报全部加起来还要超过无量一百千倍，就是等觉菩萨的福报。所以有一个数目的，不是没有啊，无量也是一个数目，亿也是一个数目来。然后佛要开始讲他的福报了啊，你们听哦。如是最后深深菩萨福聚，即彼十方尽虚空寂，所有世界一切众生，若卵生，若胎生，若湿生，若花生，若有色，若无色，若有想，若无想，若非有想，非无想，彼诸众生所有福聚，如是福聚，教计筹量，至于无量一百千倍，成彼如来身一毛孔所有福聚。佛的身体，现在他不能跟你讲我的身体的福报多大，我整个佛有多大福报，不能讲太大了，先讲他的身上的毛孔，佛的毛孔，一个毛孔的福报从哪里得来的，修什么福。等觉菩萨就最后生生的菩萨的福聚哦，还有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众生的福聚，全部加起来还要超过无量一百千倍，就是如来的一个毛孔的福聚。这个还毛孔还没有讲到它的相好，还没有，那个在后面哦。所以我说三十二相不是那么容易修啊，你知道吗？佛的一个毛孔呢，等于等觉菩萨快要成佛的菩萨的福报哦，超过快要成佛菩萨的福报无量一百千倍，跟十方世界所有众生的福报无量一百千倍，才是一个毛孔的福报。清楚了吗？而佛有多少个毛孔呢？九万九千个毛孔。所以佛整个身体的所有毛孔的福报呢，就是刚才那个数目再乘九万九千。听到的乱掉哦，算不来了。然后呢，佛的一个随行好，你们明白吗？佛有三十二相八十随行好了哈，随行好是比较维系维系的相好。还不能讲三十二相，现在讲随行好，八十随行好，一个随行好就是所有毛孔的福报的加起来，所有九万九千个毛孔的福报加起来还要超过无量一百千倍，才是一个随好的福报。所以佛要得到譬如无间顶相啊，无间顶相嘛，谁也看不到佛的头顶的，他有那种德行啊，然后这些肉髻有没有，这些都是随行好，这些随行好呢都是呢来自于怎么样呢这样子的福报修来的咯，修那么多福报咯才有一个好哦。你看，所以这部经就开始讲佛有八十种随行好。佛，他的八十个随行好的福报，就是刚才那个数目乘八十嘛，就有这么多。所有随好的福聚加起来还要超过无量一百千倍，就会成就如来的身体、手、脚，他的所有的中随相之文一文福聚。佛的手脚都有很漂亮的那个，我们的手都有指纹啊，手纹，对不对？佛的那个纹是特别庄严好看的，他那些纹的福报，本身就是八十随行好的福报，超过无量一百千倍，就是一个纹的福报。他里面的纹是什么纹你知道吗？他有讲咯，有八十种纹哦，好像佛的手脚，有时候有那个像的梵王的像，天地的像，还有天王的像，天女的像都有的，水天相总共有多少个呢？八十种。所以他的手啊，他的手里面的纹哦，就是有那些相，每一个相每一个纹呢，就是八十随行好的福报，加起来超过无量一百千倍，就是一个纹。你看佛整个身体都是福报哦，对不对？再来，再听下去啊，今天我可以讲到完，不错。然后现在看三十二相啊。三十二相的福报有多大？如来八十随相所有的福聚，那所有的八十随相呢加起来还要超过无量一百千倍，就是如来的三十二相的其中一个相。如来有三十二相，一个相来自于那个这么大的福报，才有一个相修出来。譬如第一个相呢，
如来的脚底是很平的，没有这样凹，像我们凹凸，我们脚底不是有这样凹凹吗？佛的是平的，啊，要得到这样的脚底哦，要修这样大的福报，明白没有？啊，你看，嗯，这个是讲相哦，他的相好。然后还有如来的声音呢，也是福报哦。我们来看，如是如来三十二种大人福聚，如是福聚教计筹粮富满，无量阿僧祇倍，不可量倍，不思议倍，使成如来大法圆罗，随类教化一切众生，应生福聚。佛的声音就是福报聚集的声音。佛的声音呢，是无量的福报聚集出来才有这样的声音，可以教化一切众生成佛，对吗？啊，所以声音的福报还比刚才那个三十二相的福报哦，还要超过多少倍？哇，无量阿僧祇倍，不可量倍，不思议倍，才是如来的声音的福聚。你看，你要成就佛的声音哦。佛啊，佛以一因缘说法，众生随类各得解。佛呢，他讲法的时候啊，他不需要麦克风，他声音可以传到十方世界去，这个就是他的声音的福聚。然后呢，他的声音，他讲一种语言，所有一切众生，马来人、华人、印度人，什么语言，同时你不管你是什么人，你听佛讲经，你都听得懂他在讲什么的。连动物也可以听得懂佛在讲什么的。十方一切众生，不管什么众生，只要跟你跟佛有缘，你是马来人，你跟佛有缘，你是印度人，跟佛有缘，佛呢，他讲的是一种语言，可是全部众生都会听得懂。这个就是他声音的福报，清楚吗？啊，比三十二相的福报还大，多少倍？无量阿僧祇倍，不可量倍，不思议倍。然后我们来学习，很妙哦。如来得到这个福聚从哪里来哦？你们要学哦，不难的啊。Where can you obtain the sound blessing of the Buddha? It's not so hard, but you must practice now. OK， 我们都OK， 佛这个大法圆罗哈，就是佛这个声音的福聚，就是他能够哈，啊，他的功德是这样，能随彼彼无量无边阿僧祇等无量世界一切众生所有意乐。随如其意要或者欲乐，能悉遍满，随其类因说法教化利益安乐如是众生。佛的声音的福报就是这样，他不管哪一个众生从哪一个世界来的，不管你住在哪一个角落，十方世界哪一个角落，你们只要跟佛有缘，你想要学什么，佛呢他说出来的声音就可以让你听到，让你得到利益跟安乐，他就是有这个功德，声音的功德啊。我们继续看啊，如彼如来所有音声，能有如是无量势力，如来威光亦复如是，等彼音声能有如是无量势力。如来所发出来的每一个声音就是这么大的福报，刚才我讲三十二相的福报超过无量亿倍，不可思倍，什么阿僧祇倍，对不对？啊，他的所有声音，他所发出来的所有声音，这是讲一个声音哦。所有声音，还有他的势力，佛的势力很大，对不对？还有佛的威神光明，佛的光明功德也很大的。他说，都是像声音那样子的大福报了，才会有这样的如来的光，如来所放出来的光功德很大的，可以灭罪的，可以把地狱变成了极乐世界的啊。那你看呢，啊？再来，如彼如来所有威光，能有如是无量势力，如来自身亦复如是，等彼威光能有如是无量势力，就是说佛的威光，他的威神光明跟声音一样很 powerful。然后他的身体也是很有力量的。再来，文殊师利，如上所说，如是福聚，不可思议，不可算数，非诸声闻辟支佛等之所能得。啊，所以呢，佛要告诉我们，他的福报就是这么大，他的身体的福报，毛孔、髓好、髓相，还有三十二相声音，还有他的微光，他的身体，他说以上我所讲我的福报是不可思议，不可算数，没有办法算的，不是声闻辟支佛他们所能够得到的。
小乘人、小乘的圣人得不到佛这样大的福报，为什么？我们来看 ，Why if you do not cultivate Bodhisattva, you are small vehicle cultivator, you are sages, even you are sages, you cannot have the Buddha's blessing. Why? 我们看，如是福聚从大智慧及大慈悲普遍一切最上愿力所生起故，是故声闻必知佛等所不能得。如来有这么大的福报，从哪里来呀？哈，不是只是所谓的刚才所看的转轮王是十善呐，对不对？然后呢，初禅的一开始有定了啊，不是这样罢了啊，是发大菩提心呢，有大智慧度众生才会有这样的福报。所以我们要学佛一样发大菩提心。他说，如来的福聚是从他的三个字什么？大智慧，还有他的大慈悲。而他的大智慧大慈悲是普遍一切，他不会只是对某一个人有大慈悲跟大智慧，他的大慈悲跟大智慧普遍一切，对待一切众生都是用大智慧去对待，用大慈悲心去对待，用最上的愿力才会升起这么大的福报，这么庄严的身口意三业，清楚吗？所以我从这里我就学到，哦，我懂了，我们要成佛，我们有像佛这样大的福报，我们要开大智慧，我们要具足大慈悲心，普遍一切。你在家里要有大慈悲跟智慧，来到道场也是这样，去到哪里遇到你的冤亲债主，你也要用你的慈悲跟智慧来去，你去到哪里，你的智慧跟慈悲就去到哪里。不止如此，还要多一个第三个最殊胜的愿力，最高无上的愿力也要跟带着你去。所以是愿力叫你去哪一个地方，不是业力拉你去轮回，你清楚吗？好像你们来这里也是愿力叫你来，我要成佛，我要度众生，说我要学法，啊，我可以舍命为了求法，我就要真正呢跟法合而为一，我可以成佛，对吗？所以你就是要有愿力啊，去到哪里呢？愿力拉你去共修，啊，去精进，去拜万佛忏，愿力叫你去。然后还用智慧慈悲带着去，一直去到哪里都有大慈悲大智慧最上愿力，你一定很快就会像佛那样有大福报。所以法藏比丘发四十八大愿，第二十一个愿就是他这个愿是不是很大呢？最上的愿力呢，让所有众生往生到极乐世界就有具足三十二相，有没有？这就是最上的愿力。他真的好慈悲啊，让众生去到那里 automatic 那种环境，他居然发这个愿，所有众生在我的国度都是可以有三十二相。他说如果不能有一个人长得呢，哈，还要拿拐杖啊，驼背啦，哦，或者呢瘦干巴啦，或者太胖啦，或者呢长得五官不端正，或者盲聋喑哑啦，还有这些问题啊，很不端正很难看的话，我绝对不成佛。他就要你，我的世界一定个个像佛三十二相这么庄严，不然我就不成佛。他发了这个愿呢，又能实现变成，他就成了阿弥陀佛，对不对？那就表示说他有这个愿。所以上次我跟你们讲，心真则事实，愿广则行深。你心很真，很真到极点，就会变成事实。愿力呢，就会让这个事情变事实。而且你愿呢，发得越广越大，普及一切众生的。他讲，我要 make sure， 我要所有众生在我世界里个个都是这么庄严，这是很大的愿力，很广哎，不是只是跟我有缘的人才会像那么庄严，不是我所有众生。在我世界的里面的所有众生全部要这样三十二相的大愿力，最上的愿力，所以才会成就这么好的世界出来啊！所以我们一定要向阿弥陀佛看齐，要发很大很大的愿，很广的愿，要度一切众生，然后呢去到哪里大智慧大慈悲到带到那里去，不要自私自利，不要呢每天斤斤计较，那不是慈悲也不是智慧，也没有愿力啊，只有造业力，就业力不是愿力，明白吗？好，那是我们大家可以在这边下功夫的地方。所以你看佛讲经哦，多么好哦！他不但呢会讲出他的福报有多大，还会告诉你我福报来自于如何，就让我们这些人得利益喽。请问你们听了会不会得利益？有没有得利益？
一定有的，你一定知道以后我怎么做人了。我去到哪里，我去 office，我的 customer 怎么样子责怪我、误会我，我都不要生气，我就慈悲，我智慧，我发金恒品的愿给他哈。你去到哪里哈，把文殊菩萨带到哪里去？大智慧者文殊菩萨也要带着身边，他在心里面。去到哪里，观世音菩萨跟你到哪里去，大悲心；去到哪里，弥勒菩萨也是跟着你走的，有大慈心。然后地藏菩萨也跟着你，大愿力的地藏菩萨。心里要有这些佛菩萨，这些菩萨呢，就是给你那股力量，让你散发出他们那种智慧、他们的慈心、他们的悲心、他们的愿力。我们如果能够这样，心里都有佛菩萨，去到哪里都是佛菩萨当家，不是贪嗔痴当家的话，我们一定福聚就越来越大。你们说是不是啊？所以佛讲他的福聚，真的对我们有很大帮助，我们才知道佛福报从哪里来，原来是从哪里。我们再读一次：如是福聚，从大智慧及大慈悲普遍一切最上愿力所生起故。所以这个32相呢，就是一个很这个愿呢是很妙的一个愿。以前我讲过，我们在佛七都讲过，没有不是这样子的解释法。你们听了好像，哎呀，长到这样也没有感觉，没有什么。现在你们最起码知道，我要长到这样来之不易，福报要很大，修很多的福才可以，对不对？At least 你们知道了，所以你会从这里，你会不会感受到阿弥陀佛是很慈悲啊？会感受到吗？法藏比丘的愿力不可思议，对不对？所以你去到极乐世界，你就是会变成这样子哦，32相很庄严的，一定庄严，不会难看的，没有一个丑陋的人呐。好，All citizen of the Amitabha Pure Land look so adorned like the Buddhas。最庄严的就是佛啦，菩萨的不如佛的庄严，佛的功德很大，所以呢，昨天就把它背起来，这首偈颂了。华严经卷第80的偈颂：刹尘心念可数之，大海中水可饮尽，虚空可量，风可细，无能尽说佛功德。那个在华严经卷第80哈，善财童子53参嘛哈，那时候呢，到了这个普贤菩萨呢，就跟大家讲如来的功德。他说：“我讲了这么多如来的功德，我才讲到一点点而已。啊，所以你看这首偈颂，我希望已经有了。我们看，就是这个啦。普贤菩萨他讲佛的功德，讲到这里的时候，他就说，他解释佛的功德，最后他讲。”刹尘心念可数之，大海中水可饮尽，虚空可量，风可细，无能尽说佛功德。他说：“哦，你要我算我们每个人心里所打的种种的念头，我都可以跟你算得到。你今天打了多少个妄想，我可以告诉你。大海里的水，我也可以把它喝尽。虚空呢？”可以衡量吗？到底有多大吗？我们房子可以衡量多大，对不对？几平方，几个平方，对吗？虚空你可以量吗？他说我都可以量。风你可以抓得到吗？我都可以做得到。但是我就不能够完全讲出来佛的功德有多大。普贤菩萨这么说，佛功德讲不完。所以我们刚才听佛自己说他自己的福报那个哈，也是讲个大概罢了，是讲不完的。So when we bow to the Avatamsaka repentance, we will sing this verse. Let you see the English translation. One could calculate and know dots as many as motes of dust. One could drink up all the water in the sea. One could measure empty space, and one could tie up the wind. The wind you can tie up, you see. But one could never finish speaking of the merit and virtue of Buddhas. Understand the English 哈，所以我们每次拜忏或拜万佛宝忏，都会有这一首偈颂哈。我们可以唱啊，
茶成新年可数枝，大海中岁可已尽，虚空可量风可喜，无能尽所佛功德。哈，我们要赞佛啊，就是要用这样的偈颂来赞佛。赞佛功德就无量无边哦，也是一样，因为佛功德那么大哦，没有办法计算。我们把它赞叹出来呢，我们也可以因为赞佛而有无量的福聚、无量的功德。所以为什么我们学习大乘法的人，我们一定会呢有唱赞啊，对吗？唱那些偈颂啊、礼佛啊，这些都是让我们增长无量的福聚的方法来。你没有赞佛、赞法、赞身，你就遇不到大乘法的啦。If in the past you never praising the Buddha, the Dharma, the Sangha, you do not have that kind of blessing to encounter this style of Dharma, the great vehicle Dharma. So that's why we need to continue our cultivation. We should bow to Buddha, praising the Buddha, singing praises. So how to do it? When you participate in a big assembly, for example,Emperor Liang Repentance, we're going to have this during the Chinese New Year, this coming Chinese New Year. 我们这一次新年又有拜梁皇宝忏在法界观音圣寺，初二到初九，就是一个最好的方法，让你又忏悔业障，又广修供养，又礼敬诸佛，又可以称赞如来，又可以呢随喜功德，所有十大愿呢在拜忏里面你都修得到的。拜忏哦，大乘法就是不同，修大乘的忏悔法门，同时就是十大愿，福报就无量无边哦。所以我们要就是说希望你们能够珍惜道场呢，有办这样子的法会，你们呢再怎么样呢都要来参加，不参加太了浪费福报，对不对？你去修你就有福，你不去修不是很可惜？你去每天，哎呀，一年一次新年，每年都，哎呀，大家吃喝玩乐啦，所有孩子都回来啦，就在那边吃喝玩乐啦，好，这样聚集在一起啊，就觉得很开心。可是那个开心会有福报吗？问你们，有没有福报？不是修福哎，可是你去拜忏呢，你把你所修的功德，而且梁皇忏里面哦，它是带一切众生来拜了，哇，那个福报又大，愿力又大了，慈悲又大了，智慧又大了。你去拜一个梁皇忏，慈悲、智慧、愿力都增上，你知道吗？你看你就是一再增长你的福聚啊，如果你要讲赚钱，这个就是最真正的赚钱哦。让你福报很大，然后你把它回向给你家人，回向给世界和平，回向给一切众生，你就在这新年里面，你不吃喝玩乐，你就呢散发出慈悲、智慧跟愿力，来让这一切众生都离苦得乐，早成佛道。你这样子做是不是很有意义呢？这是才是真正有意义啊！你这样真心修啊，你家人都会和平，世界也会和平，国家也会平安。所以呢，我们不要忘记了。因此，我们好像今年一月一日，明年2010年一月一日那天刚好遇到阿弥陀佛圣诞，我们法界观音圣寺登彼岸那天早上就有庆祝阿弥陀佛圣诞，下午就办一个护国息灾楞严法会，就送楞严咒，让我们的国家更加平安，大家灾难能够减少。你看，我们如果呢？新的一年，新的开始，我们就为众生来做事情，就是福聚，这就是愿力。我愿意世界和平，国泰民安，所以我要去护持这样子的法会，又有慈悲心，又有智慧。你在修这个啊，以后你会有佛的福聚。所以呢，你们应该要普劝呢有缘的众生，还有一家人，大家都去参加，这样或者你们在这里也可以办啊，办一月一日那天的法会。那如果是新年呢，就全部去法界观音圣寺哦，去参加梁皇忏，随喜一天都好哈，好过没有，明白吗？这样子的话呢，你们就是在学习怎么样让自己像佛一样，有这么大的福聚，一直在增长你的福聚。OK， 我们现在回向。愿以此功德庄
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